我不知道，从未拥有过，和拥有后又失去了，哪一个更痛？柚子，我来啦！你是讨厌爱打架的人吗？没事吧？幸亏有我帮你挡着。我要和你在一起。我考大学。我拼了命的努力学习。我也和你在一起。我也做了很多很傻、很冲动的事。周小琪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我说你走。用子，生日快乐！是你亲口告诉我，永远都不会再让我伤心的。我谢了。从遇见你到现在，我们一次次的错开，这一次我再也没有错过。我想再问你一次，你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